讲到请曾牧师，上帝咧照顾你。亲爱兄弟，大家平安。今仔日伫礼拜中，咱所吟的第二首诗歌是咱的祈祷。咱伫咱的心中讲，我深深知影，上帝你在照顾我。也愿咱用这首诗歌来甲咱伫网络直播参加礼拜，咱的兄弟姊妹请安讲，上帝在照顾你。无论咱伫什么所在，亲爱的兄弟姊妹，咱所敬拜的上帝，要加做咱的帮助。阿们吗？咱当心来祈祷。至尊至圣、无所不在、无所不能的上帝，愿来到你的圣殿来敬拜你。愿听圣经的话，亲像听故事。直到愿真真实实经历到你来到阮的生命中间，就亲像雅各伫梦中看到你的荣耀，甲天的门为着伊来开，伊才知影，无论阮去什么所在，天顶的上帝拢是阮的上帝。主愿你降临伫阮的中间，互这个所在诚侪你临到的所在。阮要学习雅各，当你临在时，伊讲圣在、圣在、圣在。原来这个所在就是上帝的厝，就是阮世世代代每一个基督徒，阮的必得你。愿上帝你的阳光充满伫每一个阮的兄弟姊妹，无论阮拄着什么种的境遇，伫日时伫暝时，当阮向你恳求的时，愿主你甲阮讲，我所听的经字，我甲你撒甲你地。主啊，求你的圣神伫今仔日的礼拜，对每一个阮的兄弟姊妹讲话，互阮会通亲像雅各，是一个有福气的人，会通诚侪世世代代阮的子孙的祝福。愿伫你的面前要静静听，恳求圣神将圣经的话，就是上帝家己的本意，对阮每一个人来讲明，互阮听了后，会通诚侪有信心的基督徒。愿伫你的面前同心祈祷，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这是一个真特别的故事，所听兄弟姊妹记载伫创世纪28章。传统上今日这段的圣经的故事，咱家号做雅各的天梯，因为伊咧讲起梦中的经历，一个人伫梦中看见上帝临到。这段故事充满真侪信仰上的应允，牧师甲咱做分享。但是兄弟姊妹，当恁伫恁家己安静的时，牧师要鼓励恁，搁一摆将这段圣经摕出来读，因为这来圣经中间有真侪的应允甲祝福的话。所以这毋是干那一个故事，这个故事是咧讲起每一个人甲上帝相拄的时。当上帝来到你的人生，当上帝临到伫咱的生命中间，咱要亲像雅各。当上帝临到咱的中间的时，咱的生命要得到真大的改变。所以今仔这段圣经毋是干那一个故事。4000年来犹太人咧讲这个故事的时，应该转变，诚做一个真特别的祈祷。今仔有一个字叫做哈马孔，马孔就是今仔圣经咧讲，这是什么所在？这个所在伊无名，但是经历着上帝了后，这个陌生无名的所在，后来因会行行顺顺，甲伊号名叫做必得利，就是上帝的厝。哈马孔这个字后来就诚侪以色列人世世代代因咧祈祷的一句话，因为犹太人有一种的习惯，伊唔敢直接称上帝讲摇花摇花摇花。因为圣经讲唔通滥觞称呼上帝的名，所以犹太人常常用形容词，比如讲以马内利的上帝、耶和华以勒的上帝、耶和华尼西的上帝，有无？所以咱嘛真习惯犹太人因讲哈马孔的上帝，意思就是这是临在的上帝。牧师要邀请兄弟姊妹，咱伫今仔日，咱甲上帝讨讲，主啊，雅各所拄到的你。雅各所拄到的你，今仔日嘛，互我拄到，因为上帝甲伊讲，我是你的阿公的上帝，我是你的爸爸的上帝。上帝并无甲伊讲，我是你的上帝，
但是上帝要互伊通过经验、亲目看，所以到最后讲我要敬奉耶和华，永远用伊做我的上帝。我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的真正的信仰，真真实实活伫咱的生命中间，毋是敢若传说。你的爸爸甲你讲的上帝，你的妈妈甲你讲的上帝，今仔日这个上帝无所不在、无所不能、无时不在。愿耶和华伊家己甲咱三甲伫地，这就是今仔日的故事的开始。那安尼今仔日的圣经，伊讲到什么种的信心呢？兄弟姊妹，唔通敢若听故事，因为唔是敢若一个故事内底的剧情，更加重要就是这个故事背后内底要甲咱讲的，这个上帝是一个什么样的上帝？今日牧师要甲咱分享三个祈祷的重点。第一，这个上帝是会来临在，会临到，伊临到伫咧旷野，迄个无名的所在。后来迄个所在，就互经历着上帝的人，甲伊号名叫做伯特利。第一，今仔日这个上帝要临到兄弟姊妹，咱每一个人，你有确保吗？愿这个上帝今仔日临到恁的家庭，进入你的生命中间。第二，这个上帝要甲咱三甲伫地，兄弟姊妹，这何等的可贵！一个惊吓孤单的雅各，伫旷野中间，今仔日的圣经咧讲起，伊要对伊的故乡，其实毋是故乡，就是伊的爸爸乌着水井叫做伯示巴，所以要对伯示巴要去什么所在？圣经讲，伊要对伯示巴去合兰，就是对南部要行去北部，这两段所在总计有1000公里。合兰是伊的阿公出世的所在，合兰就是亚伯拉罕出世，而且到75岁，亚伯拉罕拢住伫合兰。但是后来上帝差遣合兰，亚伯拉罕伊讲：你要离开你的本乡本土，我要带你去永远的所在。所以合兰是亚伯拉罕伊出世的所在。但是伊来到第二代，伊的以撒，伊的囝。就是伫受困着的时阵，不得不牵线伫旷野乌水井。恁还记得旧年牧师甲恁讲，以撒乌着4口水井，其中有一口的井叫做伯示巴。伯示巴就是示巴的城，示巴的城。伫迄个所在，伊甲即个名号做伯示巴。但是因为即人的缘故，人的干巧，所以雅各不得不离开伯示巴。所以今日圣经咧讲起，伊开始一个寻根之旅，伊要离开伊家己成长的所在，要去伊的故乡，投靠伊阿舅合兰。所以兄弟姊妹，今日圣经咧讲起，第一雅各出，雅各离开到一个所在，一个所在，这个字对犹太人来讲足重要，因为见那伫犹太人因咧讲故事，因一定要交代迄个所在是什么所在，比如讲，今仔日咧讲的伯特利，这个所在伫亚伯拉罕其实捌住伫这个所在。伊讲伫这个哀城的边啊，伫哀城的边有一个所在叫做伯特利。亚伯拉罕那时阵并无叫做伯特利，但是后来因为圣经的故事是拢口传的，古早是咧讲起一个所在，但是后来到行行顺顺，为着要互帮助因。伫迄个成长的环境中间，所以后来的注脚就是讲，佮认真描述的时阵，伊就甲迄个毋知影名的所在，甲伊号名，甲伊讲起伯示巴。所以兄弟姊妹，伫你的生命中间，上帝要互你一个安身立命的所在，你相信吗？这个所在叫做马孔，马孔这个字其实有一个意思，叫做人立身安命、立命安身的地方，足水的字。这个字其实甲咱几年前所读到的以利亚敬迄个故事同款。因为以利亚敬咧讲起，你要亲像一个钉啊，钉伫一个坚固的所在，迄个以利亚敬，迄个敬就是今仔这个马孔同字，意思就是上帝所设立，上帝个高举，上帝抹油，有水无？这就是一个所在。原来犹太人的话有这么深的含义。这个所在就是人安身立命的所在。所以兄弟姊妹，咱的人生中间，咱拢找一个会当安身立命的所在，有无？咱会去看一间厝，
咱会去买一个地，咱感觉这个所在就是我要互我的囡仔做伊的故乡，是我的囡仔要伫这个所在成长。今日上帝所予雅各的安身立命的所在，伊嘛要真做咱一个祈祷，咱甲上帝讨讲，主啊，什么所在是我会逼得你？兄弟姊妹，你逼得你是什么所在？毋是这个具体的东阳路几号，毋是。迄个安身立命的所在，就是咱心头了定，上帝要互咱安身立命、神圣的所在。所以，这个所在因为上帝的临到，每一个所在若有上帝的临到，迄个所在比世俗真做一个神圣的所在。这是何等神圣可畏的地方！所以，你就看你的手伫你的行径，你甲上帝讲，这个所在就是你临在何等可畏神圣的地方。愿天父上帝甲咱三角地带，咱听有今仔这个故事，伊的美感。咱听到今仔这个故事，甲咱讲的就是一个应允的开始，是一个根据，咱要对上帝讲阿们的所在。这个故事咧讲起雅各伊伫暗时做迷茫的事。伊伫旷野，伊咧想到伊的故乡的厝，伊讲我较遮尔歹命，因为讲到一个无意中讲到一个白贼，得到老爸的祝福，骗兄哥的大囝的名分，安尼有啥物好处咧？害我安尼不得不离家出走。雅各伫即种真艰难的中间，伫旷野中间，1000公里的路，遐尔遥远，毋是亲像今仔讲坐高铁1000公里有算啥？对高雄啊台北来回一日游。古早毋是安尼咧，1000公里是一步一步用行的，所以当伊真艰难的旷野，无旅社，无民宿，伊伫个所在，凊彩伫旷野土昏的所在，捡这石头做枕头。上帝对天降临，今仔圣经讲上帝家伫推顶，这是中文的翻译啦。你若看好本的翻译中间，伊伫后壁佫有挂号，上帝徛伫雅各的身边，我真爱这句翻译。这是另外一种的圣经的草本。伊讲上帝来徛伫雅各的身边，阿们！上帝今仔日你要来徛伫我的身边，像这你有安尼较无嘛？你有这个上帝伫礼拜堂的上帝，伊要到你的家庭内底来徛伫你每一个时刻、每一个所在，伊甲你三角地带嘛。愿天父上帝甲咱三角地带，互咱读有今仔日上帝要甲咱讲的信息。读圣经有时因为咱的限制，甲因为咱的无专心，有当时咱读圣经并袂通得到一个最强烈、最清楚的上帝应允的信息。但是今仔圣神帮助咱每一个人拢咧找迄个马孔就是迄个所在，是一个安身立命的所在。所以今仔日咱要通过这段的圣经，真做咱祈祷的根据。当咱的人生中间来找讲，主啊，我的人生何去何从？我们的生命何去何从？每一个少年囡仔，咱会当行到天边海角，无论飞到海的极头，无论飞到山尖天顶的所在，人拢有迄种的渴望，就是要找一个人间乐园，一个幸福的仙境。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今仔日就是一个真要紧的祈祷。主啊，主你所量予我的土地，主啊，你所量予我的，你所想述，迄个蛤蟆孔到底伫什么所在？愿天父上帝回应咱。第二个，今仔日这段圣经中间讲到第二个真要紧的主题，就是咱的上帝要甲咱三角地带，而且无时无刻无所不在。我再念一摆。咱的上帝要甲咱三角地带，这是今仔日的圣经，因为上帝临到伫雅各的时，伊甲伊讲，无论你去到什么所在，我要甲你三角地带。Everywhere, everything, every time， 就是讲所有的时间、所有的空间，上帝拢甲咱三角地带。上帝伫历史中间甲伊阿公三角地带，今仔上帝要甲这个孙仔三角地带。所以圣经中间有一个字叫做 Omni 是其实是英国人甲美国人咧读音无同款英国人真爱用 Omni， 但是美国人的读音真侪时阵以 O 做开始的时候，伊会读 Omni
Omni 这是一个对希腊语翻译出来，后来伫欧洲所有的2000年来欧洲的语言，因若写着 OMNI 这个字，就是全方位艺术。听这，就是无所不在、无时不在、无所不能、无所不知。迄个无所艺术，就是所有的情景，伫每一项代志、每一个时间。咱的上帝是一个实在、今在、永在的上帝，就这个字。所听的姊妹们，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知影，咱的上帝永远甲咱撒卡地地。亲着今仔咱所读的马太福音28章最后一句话，马太福音28章最后一句话对18节到20节，上帝讲天顶地下所有的权柄。主耶稣讲，天顶地下所有的全能、权柄、能力，拢已经赏赐给我。我要甲恁撒甲地地，直到世界的尽头。这是耶稣所讲。耶稣讲，就算做我上天，我嘛甲你撒甲地地，因为我就是你的救主。所以，兄弟姊妹，咱伫今仔日，咱对上帝临在，第二上帝的同在，到最后，咱伫上帝面前讲。上帝，每一天、每时刻，你都在照顾我。这就是今仔日咱的礼拜中间，咱甲上帝讨三项上帝的应允。愿天父上帝甲咱撒甲地地，上帝要照顾你，上帝嘛要照顾你的囡仔，上帝要照顾你所有的子孙，直到永世代。阿们吗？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是阿伯拉的上帝、以色列的上帝、雅各的上帝，是我的上帝，我的孙仔的上帝，到代代无尽。愿天父上帝甲咱撒甲地地。所以今仔日的礼拜，咱要对圣经中间来知影一项代志：有上帝临在的所在，迄个所在就要分别做圣，正做圣洁的所在。所以咱每一个基督徒，咱的内心，若无愿意互上帝来掌管，咱就无法度经历到。雅各所经历到的必得利，愿天父上帝甲咱撒甲地地。必得利这个字后来圣经甲伊讲，这就是上帝的礼拜堂。其实迄个原文的字是上帝的厝，所以上帝的厝就等于礼拜堂，礼拜堂就等于上帝的厝。所以兄弟姐妹，我们心中有一个圣殿，是圣灵居住的地方，对吧？咱的内心就是上帝圣神徛起的所在。这就是咱每一个人的必得利，所以经历的上帝是一个真重要，经历的上帝是一个真重要的信仰的祝福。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通过咱彼此互相的呼叫，上帝临在伫所听的兄弟姊妹，伫你的人生中间，愿天父上帝甲咱撒甲地地。所以雅各伫伊的祈祷中间，伊讲上帝真正伫遮。我竟然唔知影，伫咱的信仰中间有真侪咱唔知影的代志。咱读圣经，咱不一定明白，因为圣经的记载有真侪，超越咱的经历，超越咱的背景。犹太人都无容易了解啊，因为犹太人是上帝世世代代所拣选的族群，因对上帝话都无一定会当遐尼容易自由的了解，更何况是咱呢？所以，兄弟姊妹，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伊临到伫你的人生中间，互你忽然醒起来。你讲我是什么人？上帝竟然看过我。我是什么人？上帝竟然疼惜我，踮伫我的秘密、我的家庭的内底。就亲像代表讲，我夜捌看天顶的日头、月亮，甲天顶所有的星星。我忽然问我家己讲。我是谁啊？上帝是安怎开遮尔听我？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今仔日咱做礼拜，这个礼拜堂，伊是圣洁的所在。搁有所听的姊妹，你敢愿意？互你的内心正对上帝徛起充满的所在，你愿意吗？愿咱伫上帝面前，咱常常画手，家己画手伫心头讲：主啊，我感谢你。既然我有感情，我有经历，我有感觉，你拢伫这个感觉的内底，你是无所不在、无所不能、无时不在，
无所不知。我也未祈祷，你就知影，你知我的轻重。愿天父上帝甲咱三角地带，必得你就是上帝的厝。伫上帝的厝有一个门，就是上帝点伫迄个至圣所，迄个门若是拍开，人就看见上帝的存在。主甲咱三角地带讲明伊的话，所以一个陌生的所在，号名叫做必得利。必得利并毋是头一摆出现伫创世纪第28章，是头一摆，毋是。其实伫创世纪12章就出现过必得利。伯利罕要离开这个哈兰这个所在时，要去上帝所应允的所在、立约的所在，拢甲这个环境有关系。但是因为后来子孙，因为讲起过去的故事，因为超越迄个时间甲历史，所以必得利伊真正意思。伊讲迄个古早名叫做罗斯，毋是咱咧说落物件迄个罗斯啊，就是伊个名叫做路斯。后来因为上帝甲伊雅各立约的时，迄个名对这个所在神圣的所在，就对雅各甲犹太人来讲，就真做足特别的所在，叫做必得利。愿天父上帝甲咱三角地带伫咱生命中间，咱每一个人都应该有一个必得利。马孔哈马孔哈的意思就是英语写做 THE 啦。就是那个地方叫做马孔。拄则牧师甲咱讲，这个字义原本的意思就是安身立命的所在。所以每一个上帝降临的上帝降临的所在，迄个所在就真做圣洁的所在。亲像伫西奈山顶，上帝出现伫摩西的面前，恁会记无？摩西徛伫迄个导火的荆棘，燃烧的荆棘，导火气片。有声对迄个所在讲：脱去你的鞋子，脱掉你的鞋啊！因为这个所在是神圣的所在。所以犹太人因为这种的人生观，因足清楚知影，上帝临在的时阵，世俗的世间就真做一个神圣的空间、圣地、神圣的所在。愿兄弟姊妹，咱伫咱的人生、咱的生命中间，咱每一个人拢有一个神圣的所在，是上帝甲咱三角地带。犹太人因伫基督的中间常常讲哈马孔的上帝，就亲像咱咧讲以马内利的上帝，耶和华以勒的上帝，耶和华尼西的上帝。耶和华尼西的意思就是耶和华为着我征战，耶和华为着我征战。愿天父上帝甲咱三角地带，咱的上帝是一个无所不在的上帝。4000年来，这句话继续伫上帝百姓中间。虽然咱袂晓得用哈马孔的上帝、无所不在的上帝，是临在的上帝，是一个分别最圣的上帝，是一个互我的生命有通安身立命的上帝。虽然咱袂晓安尼祈祷，但是其实咱无这个名词的是，咱嘛常常安尼祈祷，敢毋是？但是关键这句话提醒咱，有一个足神圣的所在。就是咱的心，所以圣经讲，恁爱常常保守恁的心，踮伫上帝的听的内底。记载伫犹大书21节，恁爱保守你的心，互你常常踮伫上帝的听的内底，仰望主耶稣基督的怜悯。犹大书21节，所听的姊妹，愿咱的生命中间，咱每一个人拢有一个神圣之地，咱伫上帝的面前。这是非常重要的经历。咱毋是干那听讲道的基督徒，咱是一个经历着上帝，经历着伫讲道中间所咧描写、所咧鼓励、所咧邀请，咱认捌的上帝，认捌上帝比听讲道更较重要。愿天父上帝甲你三角地带。所以所听的姊妹，你敢找着你的必得利啊？伫你信主的这年纪中间，你捌伫某时某刻什么所在，真正经历着上帝捌吗？所以弟兄姊妹，愿上帝圣神将这种的欢喜，将这种的恩赐放伫你的人生中间。当咱若甲上帝当头对面，
对迄个时阵开始，咱的信仰都无搁再是一个抽象，是一个真真正正知影讲，我的上帝是活我的上帝。所以第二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甲上帝讨讲，以马内利的上帝，互我甲你三角地带。以马内利的上帝，请你甲我三角地带。今仔日圣经上帝甲雅各讲，我要甲你三角地带，无论你徛什么所在，我要祝福你，因为对今仔日开始，你所行过空旷的人生，你会行顺要亲像天顶的星、海边的山。上帝祝福伊会当欢迎伊的家族，成做极端的一个家族。但是上帝最重要就是甲伊讲，无论去到什么所在，我拢甲你三角地带。这个字叫做 omni，omni 的意思就是全方位。我是一个无所不在、无时不在、无所不能、无所不知。无所留伫今仔日的投影片的内底，也要伫后礼拜的讲道片的文字稿的顶管。我要鼓励兄弟姊妹，毋是甲伊变做口号，常常安尼四句话、四句人一直背安尼尔，毋是。真正知影我的上帝是无论什么所在，伊拢伫遐。无论是过去我少年到我年老，无时不在，什么时刻伊拢甲我相。无所不能就是上帝，耶稣的权能，伊讲天顶地下所有的权柄。拢已经享受我，无所不知，无所不知，无所不知。咱也未记到咱的上帝，拢知。所以兄弟姊妹，愿这个上帝甲你三角地带，因为伊是咱共同，咱这个家庭、这个教会共同的天顶的阿爸。咱的上帝就是咱共同的天父上帝。愿天父甲咱三角地带，无所不在，无时不在，无所不能，无所不知，这个叫全方位的神。伊是一个专人的上帝，伊是一个专灵的上帝。圣经的语言讲，伊是一个专人的，伊是一个专灵的，伊是一个普遍。对古早到今卖，愿天父上帝伫今仔这个礼拜，亲自向你显现，互你知影，这个上帝嘛是你的上帝。所以，伊是一个专人的存在，对亚伯拉罕的存在，后来到以撒的存在，后来到雅各的存在，拢伫这个图片，在这个两地所在，顶管迄个蓝色的上细地，迄地叫做加利利湖、加利利湖；下面迄个蓝色的小较大地一点啊，迄个所在叫做死海。中间有一条看袂出清楚的，迄条叫做约旦河。犹太人的历史拢伫这个环境的中间，无所不在、专用的上帝。这个上帝徛伫雅各的身边，伊甲伊讲：“我是上帝，我的名叫做耶和华。”所以兄弟姊妹，这个上帝今仔日嘛在甲你讲话：“我是你阿公的上帝，我是你爸爸的上帝。”兄弟姊妹，这个上帝。嘛要叫做咱的上帝，阿福啊！恁阿公的名叫张生，你的爸爸的名叫做谢昌。兄弟姊妹，咱咧讲这个历史圣经的故事，就是咧讲起代代相传。愿天父上帝甲咱三角地带，这个上帝伊讲一句真要紧的话，就是今仔日咱第二个信仰的主题。这个上帝甲你三角地带啊嘛，兄弟姊妹，你感觉？这个上帝敢有甲你深深伫你的人生中间每一个时刻，拢同在。上帝今仔日要甲你讲，我要甲你三角地带，无论你去什么所在。所听的青年，今仔日恁靠恁的爸爸妈妈，恁住伫恁的厝内。有一日，上帝要带恁到天边海角，无人知。有一日，恁要做一个有能力担恁家己的人生的使命的人。有可能会飞到天边海角。后一代咱的囡仔真正是一个全球全球性的，毋是敢若伫网络顶管全球性。台湾人今仔日有能力到天边海角，到什么对一个国家，只要伊有勇气，只要伊有民望，咱的囡仔将来无可限量。上帝讲：我要保守你，我要保守你，我要成就
上帝讲，我要伫成就我伫你生命中间一切计划。上帝要成就伊伫咱人生中间所定到的济济，伊定到咱伫人生中间要替甲上帝作为完成诶生命的使命。这就是上帝全然的同在。所听的姊妹，omni的上帝，全方位的上帝，无时无所不在的上帝。今仔日伊嘛伫当然伫咱中间，伫即个礼拜堂，但是更加重要，互即个无所不在的上帝充满伫你的生命甲心内。愿即四句话会当帮助咱对上帝伊的能力甲伊的同在有更加深刻的体会。咱甲上帝讲：主啊，若你甲我相甲伫地，较会使甲上帝讲你若，安尼敢毋是咧邀约上帝？他有可能不要。但是这是一个真水的描写的方式。你若安怎，我就安怎，这叫做立约。所以雅各伫今仔日看到迄个迷茫的中间，伊马上做一个祈祷，讲：你若甲我相甲伫地，带我出，带我入，意思就是带我离开老爸厝。到底有一日你搁带我倒故乡，那安呢？伫我所行过的路保护我，搁互我有物件，才有衫通穿，我就必。所以你姊妹，雅各伫这个所在足清楚，就建立了伊家己的信仰。所以有一个话讲，上帝无孙啊，意思就是你的爸爸是基督徒，你无一定是真做基督徒。你的阿公是基督徒，你不一定真做基督徒。所以上帝无孙啊，这句话好像很俏皮，但是今仔日我是阿伯拉罕的上帝，以色列的上帝，无必然是你雅各的上帝。除非你雅各有感觉，你要对我，你要敬拜我。所以伫这个所在，雅各伊讲一句话足要紧，伊讲：互我平平安安倒来到我老爸厝。我就要荣耀我做我的上帝。雅各敢无信仰吗？毋是，伊伫迄个所在立约，就是甲上帝讲：你若全然甲我相甲伫地，你若全然甲我相甲伫地，我的一生拢是你所使用。那这你愿意甲这个上帝立约吗？愿咱伫上帝的面前听到耶稣所讲的话。耶稣讲：天顶地下所有的权柄，拢赏赐互我。我就常常甲你相甲伫地，这叫做进行式，常常与你，常常的意思就是同在是进行式。我今摆甲你相甲伫地，我将来嘛甲你相甲伫地。我过去甲你相甲伫地，今仔甲你相甲伫地，我将来嘛要阁继续甲你相甲伫地。马太福音最后一句话讲：我的同在是直到世间的落尾，我的同在是直到世间的落尾。意思。对少年到年老，到咱的一生，我们生命结束之前，这个主耶稣基督都必然与我们同在。阿们吗？愿主耶稣伊所讲的话应验伫咱兄弟姊妹咱的一生的中间。最后就是今仔日的祈祷。伫也未甲咱分享上帝的话之前，我就深深互这种的感觉充满伫咱的教会内底。我要甲恁讲一句话，亲爱的姊妹，无论你拄着心中的境遇，上帝当照顾你。愿这条信息，今仔咱所念的第2条信息，会当成做你的帮助。这个顶礼拜的拜三的祈祷会，咱唱一条我足久无唱过的歌。你若有参加这个祈祷会，你会感觉奇怪，牧师为什么伫短短半点钟的祈祷会内底，这条歌唱3摆？每一天。这2条歌是这礼拜上帝所赏赐咱的祈祷文。每一天每一个时刻，咱的上帝拢照顾你，阁有上帝照顾你，亲爱的姊妹。所以咱今仔做伙组织，毋是听牧师的讲道，咱做伙组织是伸出咱的双手，咱领受上帝的应允讲：阿爸天父，我知你照顾雅各，你嘛照顾我。你相信吗？原来伫今仔日的礼拜，咱听到今仔日这条信息，境遇好歹，拢免惊吓，上帝在照顾你。店主实下稳当免惊，上帝在照顾你。
上帝在照顾你；逐日祷告，逐日带路，上帝在照顾你，上帝在照顾你。这条诗歌是一个牧师娘写的诗，因为有一日牧师受邀请到真远的所在出去陪灵，但是要出外进前，牧师娘真伤重破病，牧师心内为难。这个牧师想讲：我若离开，什么人要照顾我的太太？伊教会的囡仔足单纯，甲伊讲：爸爸，你毋是常常甲阮讲，上帝要照顾咱吗？爸爸，你毋是甲阮讲，常常爱我靠上帝吗？爸爸，你毋免惊，你去，我照顾妈妈。这个牧师真惊吓，但是伊知影上帝爱伊勇敢壮大，所以就出外去陪灵。果然伫迄届陪灵的过程，伊感觉上帝大大做工，伊嘛感觉真有平安。但是倒来到伊的厝的时，伊的太太给伊一张小纸条，就是这张圣诗。一个应该受照顾的人，竟然真多这个牧师出外时伫背后会祈祷。所以你今仔倒去个顶读迄个第2节，一个应该判病受人照顾的牧师娘，伊竟然倒伫面床顶悬咧为着牧师的侍奉做代祷。上帝在照顾你，上帝在照顾你，逐日祷告，逐时带路。后来牧师足感动的，伊看到这个字条了后，马上就坐伫伊的厝内，伫迄个钢琴风琴的面前，伊就把这条诗改写做今仔日的圣诗。所以这条圣诗就成做一个家庭共同的祈祷，遐尼水，先生甲丈夫，丈夫甲太太，做伙完成一首伊个家族祈祷的诗。我用这条诗歌的故事来鼓励咱兄弟姊妹，夫妇爱同心，做伙行过困难的苦境，上帝在照顾咱，上帝在照顾咱。阿们吗？愿咱伫主的面前，咱甲上帝讲：主，我深深相信，主，我深深相信，你要照顾我。愿天父上帝甲咱三甲伫地，上帝的照顾是每一时刻、每一日。牧师有将这2条诗歌放伫咱的教会主群，我毋知恁中间有几个人已经有听过。愿这条诗歌继续陪伴咱，直到咱一生的结束。主啊，帮助我，当困苦艰难来临的时，牵我的手亲像老爸。每一日、每一时刻，当时间消失的时，引带我进入永远的所在。每一日，上帝在照顾咱，咱当心来祈祷。极其怜悯、充满恩典的上帝，阮感谢你。4000年前，你甲雅各三甲伫地，阮相信，今仔日你嘛甲阮三甲伫地。阿爸天父，恳求你照顾阮中间最近特别有苦楚艰难软弱的人，每一个人拢得到你的疼惜。我来同心祈祷，我靠你的圣尊名求，阿门。